到何路人熟人同樣有因少一位也不可。沿途有人來問，有人來疏，都影響我繼續做我一場人生，因人如此多。是鋪天跟蓋地撩撥我萬千的星與墮，如若要答謝誰，上半生早滿咗新故事，留待你將彩蛋分散着給我。你贈我美好的意外，明日讓我繼續傳開，給有緣相交的